今仔是台北市要推动新生零生年的头一日，只要摕台北市学生证，就使去通路领豆奶，也是牛奶哦。学生佮家长拢讲，安尼是真方便。姐，我要换牛奶。 国校的学生趁台北市新生啉青奶政策实施的第一天，欢喜来到超商换免钱的豆奶、牛奶。目前这个政策，敢若台北市学生会当使用，只要摕到数位学生证，也是幼儿数位卡证，每礼拜拢会当领一届的豆奶，也是牛奶。台北市政府提起，国校啊是4月初7、8、1开始实施，幼稚园是后礼拜4月14开始实施。上完课又要再去安亲班，然后又要提一大袋的东西，可能就比较没有那么好。便利商店的话，可能比较轻便，然后也比较方便。益美有推出一些就是那种没有乳糖的，比较不会让小朋友拉肚子啊这种，就变成说它的选择变多。比起学校单一品牌的保酒乳，我觉得现在这样的政策是比较好的。 台北市政府表示，目前配合的超商是全台6大通路，包括4间超商，还有全联、美联社，而且全台湾的门市拢会当领，并无限制领的管区。 学童或者是家长，那可以到全台4300间任意间的全家便利商店选取想要兑换的商品，那凭着学生证来去做兑换。 台北市政府表示，这个政策伫咧歇寒歇热会暂停，而且嘛提醒学生甲家长一定要照礼拜去领，时间过无领就袂当补领。台北市政府希望透过国内的通路合作，解决进前青奶保存运送的问题，也确保学生囡仔营养和健康。记者戴阿轩、柯秉哲台北报道。